师、亲爱的爸爸妈妈，以及一起相处了一千多个日子的同学们，大家好。我今天先代表九年五班江品群。其实这份稿子已经放在我抽屉里很久了，我真的很不希望把它拿出来，因为将它拿出来的这一刻，就意味着离别的时候到了。回忆起桃子角的开始，是由王秀云校长策划，在一步一步慢慢实践桃子角这个梦想天地。创校之初，经历了许多的煎熬困难，终于桃子角成型了。接下秀云校长这个棒子的是李慧敏校长，慧敏校长也为桃子角这块未加修饰的土地增添了许多的色彩。六年级毕业，我们选择来到桃子角，选择在这块土地上成长茁壮，将我们的国中生涯扎根于这块新鲜的土壤。这三年来，我们在桃子角经历了许多美好的时光，我们曾一起在香格里拉争取班级的最高荣誉，我们也曾为了创造各项体育竞赛的记录而拼了老命的练习。一个月前，我们也才刚打了一场硬仗，为了自己的未来，为桃子角的荣誉争取最好的成绩。我们在桃子角所经历的这些美好回忆，我相信一定会深深烙印在我们的脑海中，相信这些回忆是最甜最香的。九年级六个班的个性都不尽相同，每班的班风也都独具特色。陈班是乐观开朗热情浪漫的狂野小子，正班是求新求变能动能静的精锐部队，秦班是善解人意温和敦厚的可爱天使，福班是活泼有劲骁勇善战的激进分子，中班是幽默风趣精力充沛的纯真世子，校班则是聪明冷静温文儒雅的谦谦君子。美好的时光总是匆匆而过，淡淡的离愁也渐渐浮上心头，心中难免依依不舍。我们可以在桃子角一起成长茁壮是缘分，上天赐予我们如此美好的缘分，我一定会好好的珍惜。千言万语都无法诉说我心中的不舍，而同学老师的每一段回忆一一的在我脑海里不断播放着。外面的阳光就像是迎接我们的未来那样的美丽舒适，阳光洒落在每个人的脸上，迎接每个不同的人生方向。虽然我们即将离开桃子角，但是未来还有一道道灿烂的阳光等着我们。这三年来，感谢所有老师还有家长对我们的关怀付出，我们永远忘不了，谢谢你们所给予我们的，我们由衷的感激。再见了，我们最爱的家，桃子角。